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里 Sir， 欢迎来到 Autolab。极氪 9X 这辆车从公布命名至今已经经过了半年的时间，而据说这辆车从立项至今已经经过了5年的时间。在这个变幻莫测的中国新能源汽车市场来说，已经是一个非常长的周期了。但是你可能也发现了，这辆车每次释放一些新的信息，我们都会充满好奇，就有很多的新鲜感。那么今天终于迎来了试驾它的机会，让我们来看一下，在动态层面上，它会不会给我们新的惊喜。非常的遗憾我们今天试驾呢只是 Ultra 车型，所以说我们并没有办法体验到 Hyper 版本才会拥有的超1兆瓦的驱动功率以及48伏的主动防倾感。但是呢，即便我们今天试驾的并非极氪 9X 的完整体验，我接下来也可能要下一个可能各位觉得会比较极端的一个结论，就是这很有可能会是中国市场上最好开的9系 SUV， 甚至可能没有之一。所以接下来我从大概3个方面来和各位分享一下这辆车动态方面的一些表现。首先是驾驶层面，然后是乘坐的舒适性，还有一个和这个外观看起来并不是很匹配，但今天确实有这么一个环节的越野的性能。那首先，为什么我觉得这辆车非常好开？就是它非常不容易的一点就在于这辆车它所有的动态表现，油门、刹车、转向、车身姿态的控制，它的一致性非常强，它所有的表现都是向着一个性格去服务的。这是一个对于传统车企来说其实不是很难，但是中国很多造车新势力还没有很好理解的这么一件事情。你看着这辆车整体的一个造型，你可能会觉得说它开起来会是一个传感或者说体量感比较足的这么一辆车，它可能会开起来有点像揽胜或者库里南这种比较有点晃悠的感觉，但其实并不是。这辆车它整体呈现出来的性格有点像是宝马 X7 在这个级别里面该有的一个表现。它整辆车是很紧绷的，无论是所有的操纵键的阻尼感，它的手力，还是说整辆车它车身控制的一些动作，都会让你觉得这辆车是很厚重的。比如说在像现在这样的高速公路上面巡航的时候，它并没有很强那种漂浮感，它其实更像是贴着路面，然后把路面给熨平的这种感觉。这个特点其实蛮德系的这是我在看到这辆车的外观，但在开到它之后，我觉得反差比较大的一个地方。而能够拥有这种反差感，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呢，当然就是它这套双枪双阀的机械硬件了。确实，它可以给这样一个体重的车身来提供自由度更高，然后范围更广的一套悬挂的调教机制，来应对不同路面以及不同的驾驶动作。如果要类比一下的话，我觉得它的整个动态性格会比较像是换了双枪双阀的理想 L9， 它们都是偏向于紧致偏收敛的那种车身控制的方式。从生理层面上来说，这种车身控制的方式应该对于大多数人来说是更加舒适的，但是有些人在心理层面上可能会认为说大车嘛就应该有传感，就应该有开大车的感觉。比如我其实就是这样，对于全尺寸 SUV 这个级别来说的我其实更喜欢美系车而非德系车。而如果屏幕前的你也有这样的偏好的话，那么奔驰 M9 可能会是一个更好的选择，它会有更明显的传感。正如我前面所说，这辆车是宝马 X7 那辆车会更像是奔驰 GLS。接下来呢是行驶的舒适性，我觉得这辆车在舒适性表现上给我印象最深刻的地方就在于它的 NVH。这辆车它看着就不像是一个风阻很低的车这里科普一个小知识，一般来说风阻越高风噪也会越大，但是这辆车它每个方向的噪音隔绝其实做的都很平均，不会觉得有哪个声音特别的突出，无论是来自外面的风噪、前面的发动机声音，还是底下的路噪，基本不会让你察觉到有个特别明显的声音。这是我觉得在当前这种隔音越来越好的 NVH 表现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品质。关于这辆车 NVH 比较具象化的一个表现呢，就是这车的喇叭。这个声音有一种其实是后面的车在低音的感觉，而不像有些车喇叭一按，感觉这喇叭是对着车里在叭叭。接下来是车里不同位置你的舒适性的体验，看有什么差异。首先1、2排没有特别明显的差异，无论是你的隔音还是你的路面的激励、路面的这个反馈感受。第3排呢可能会有一点点不同，会有一些更多的声音从窗后面传过来，而同时在过一些比较尖锐的冲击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比较突兀的一些震动。但是即使这样，也已经比很多 SUV 的第2排体验要好很多了。接下来一个相对比较出戏的环节，也就是这辆车越野性能的一个分享。虽然说这辆车它长得就不像个能出去霍霍的一个样子吧，但是今天极氪其实给我们安排这条路线
还是有这么一些难度的。毕竟我们在越野路段驾驶车辆是换了 AT 胎，虽然说这辆车啊，它看起来还是一个比较尊的一个视觉效果，但没想到换了 AT 胎之后，还是别有一番风味啊。今天这条路线呢，其实主要考验的还是一个牵引，因为昨天刚下过比较大的雨，所以说路面的这个泥泞程度还是非常可观的。所以说车在里面也是跑了一跑，但是很简单，我们只是打开了车辆的自适应越野模式，然后通过一些简单的轮接限滑以及这个陡坡缓降功能，就非常轻松的通过了那些路段。当然了，它的这个越野性能肯定不能去跟揽胜相比嘛，对吧？但是第一这辆车的公路性能肯定会比揽胜要出色非常多，而第二，这辆车的用户大概率也不会真的开着这个车去越很野的野啊，他们不太可能拿它去做路虎卫士干的事情，所以说我觉得这当下会是一个非常平衡的一个动态的一个选择。不过呢，有一点还是要提一下，就是在前往越野路段的途中呢，我遇到了一段比较类似于拉力的一个路段，就是有点非铺装，然后更多是山路，所以说我带着可能是跑山的节奏去通过那段路。那么在那样的路上，还是能感觉到，作为一个车重比较可观的大型 SUV， 侧倾还是比较能够感知到的。所以说，我会比较好奇，48伏的主动防倾杆在这辆车上究竟会是怎样的表现。在动态环节的最后，简单来分享一下上午体验的驾驶辅助的表现。前面提到了嘛，这辆车是 Ultra 的版本，所以说使用的是千里浩瀚 H7 的方案，而非搭载了2片Full 2U 芯片的 H9。不过即便如此，它在城区道路里面的可用度也依旧已经很高了。我们上午体验的环节是停车场的自动泊出以及城区的驾驶辅助，它的基本功非常的扎实，它对于方向和车速的控制都非常的自然且合理，然后它的车道选择也并不会让你觉得有太多需要去纠正的地方。而同时，它对于道路两边的边界也算是有比较明确的一个认知，它可以贴着某些地方比较近的通过，而不会让你感到心里有点发怵。而最后，它还可以处理像人车共行，或者说像环岛这样相对比较复杂的一些场景。我个人其实比较喜欢的一点在于它人机共驾的一些逻辑。当它在犹豫的时候，你踩下油门去催它，它真的就是照着它已经既定但是有点犹豫一条路线，坚决的往前走，它不会出现人机对抗。有些车你踩了油门，它依旧是犹犹豫豫的，这是我不太喜欢的地方。而这辆车在这一点上处理得很好。不过呢，说到犹豫，可能是因为这辆车整体的尺寸和丽江古城里相对比较狭窄且拥挤的道路有这么一些反差，所以说它的犹豫感还是比较多的。虽然说不会对安全性造成太大的一个问题，但是我觉得相比于这辆车的气场来说，这稍微有点犹豫的这种驾驶辅助的风格显得不够霸气。9月初的预售让这辆车拥有了超过4万张订单，也就意味着即便它有着相对比较长的研发周期和传播周期，大家对于这辆车的热情也依旧没有明显的衰减。而今天替各位体验过这辆车了，它绝对没有辜负大家对它的期望。即便是在2025年这个中国新能源车进军豪华的元年，它也绝对能够成为一台让你记忆深刻的车型。OK， 感谢大家收看本超偷 Live， 我是哈里森，我们下次再见。